传统的制造工艺必须要有互联网的思维，将传统工艺和网络结合视为未来发展趋势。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旗下公司富士康工业互联网在中国大陆 A 股挂牌正式启动。上海的科技股的本益比动辄都是30倍起跳，看准陆股的超高本益比，这家成立短短不到2年的富士康工业互联网成为郭董钦点的富陆上市先锋。从工业制造起身的这个传统的制造业，我们也在往工业互联网来发展。市场看好有鸿海光环加持，还有品牌大厂手机代工，以及郭董最看重的跨界智能制造，市值估计上看2.76兆，将泛鸿海总市值推升到7兆台币。将来我们计算有在10年之内，有47%的组装的工作会被机械取代。有关灯工厂24小时不间断生产，郭董将该公司视为智能蓝图的具体落实。鸿海从去年入主日本夏普，7月又狂砸100亿美元在美国设厂，事业越做越大。大陆郑州部分厂区还打算让员工在春节加班赶工 iPhone X。如今富士康工业互联网有望成为鸿海集团内市值最高的企业，让郭董的科技宏图再进一步。三立新闻上的报道。